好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 CC 存股的第3则影片教学。今天教各位如何新增股票现价到我们的 Excel 里面，这样子我们就不用每天到网络上查今天的收盘价是多少，现在的价位是多少，然后再手动输入到我们的 Excel 里面了，让我们的 Excel 自动化。好，先把档案打开，这个是范例，不要管它。那假设我从头操作一遍好了。假设我今天假设我昨天，今天是8月20号嘛，昨天星期五我追高了一档中信金啊，这2天炒最凶的中信金，19号，中信金2891购买键，中信金买，价就19吧，股数5张。好，我们买进的清单已经输入完毕了，那接下来就到损益表了。损益表还没出现啊，那当然了，前面的影片已经有教过各位如何实现损益了，就是在持有股这边打进去就可以了。1891空白键，中信金。好，前面已经计算完成，这里已经计算完成。我现在的平均价是 19.03 元每股 19.03 元。那后面这边我们先不要管它。然后这个地方就是股票现价，因为我们要让 Excel 自动化嘛，不要每天都要去网络上抓，然后再用手动输入的，所以就需要这个股票现价的页面。这个页面会自动帮你抓取期摩雅虎奇摩股市的页面的现价。好，怎么操作呢？先把网页点开。股市，我们刚刚新进了一档中信金2891。好，我们先要来这个页面来抓取，我们 Excel 要自动连到这个页面，所以先把这个网址先复制下来，复制完之后就可以关掉了。好，然后来到第4个股票现价的页面，资料，先点资料，然后这边有个从 Web， 从网站取得资料，从网页汇入资料。点击，把刚刚复制下来的雅虎的中信金的那个表格的网址，把它复制。有时候会出现刚刚那个错误了，其实我也不知道为什么，不过不会影响我们的使用。把这个表格打勾，这个表格就是我们需要的资料，汇入。不好意思，好了，我们抓到今天的收盘价了，昨天的收盘价啦，因为今天是星期六嘛，所以是昨天的收盘价，也就是现在中信金的价格每股的价格是 18.9 元。那现在要把这个 18.9 元汇入到这个地方，汇入到我们的现价里面。那很简单，这边点2下，等于之后呢，滑鼠移到股票现价这里。这里中间都不要点击了，直接移到股票现价这里，点一下左键，然后再点一下左键，这样子，好，到这边为止，这样就可以了。然后滑鼠移到这边打勾，好，这个它自己就会跑了。现在它自己就会帮你抓股票现价的中信金的收盘价是多少。还没讲完，记得要先储存。当你这个步骤完成之后，记得要先储存。储存之后呢，你下一次打开这份 Excel 的时候，其实可以设定打开自己帮你抓啦。不过有些人电脑可能网络的关系呢，或者是电脑配备不足的关系，有时候可能会lag之类的，所以我把它设定成手动的方式，也就是说，你每天把 Excel 打开，你想要看你的损益的时候呢，假设你已经2-3天没开了，那我们现在打开，这里的损益还会是跟你2天前打开的一样，因为我还没更新啊。怎么更新呢？这里有个更新股票现价的按钮，我把它设定成一个按钮了。你只要点击它，好，这个时候网络就开始抓了 ，Excel 就开始抓了。
好，抓完了。因为这里为什么这边没有动呢？因为我现在再测试给各位看，这边输入什么都无所谓。更新股票限价，网络抓取好了，自己就会抓进来了。所以也就是说，当你每次 Excel 打开的时候，你只要点到股票限价的页面呢，然后点一下这个按钮，这里就会跑出你所要的资料了，也就是现在最新的收盘价了。好，谢谢。